說起 QBasic 這個名字，90後、00後的朋友可能一臉懵逼，但要是70後、80後聽到，那絕對是 DNA 動了。咱們今天就來聊聊這個曾經藏在電腦裡的秘密武器。先說說這玩意兒到底是個啥。QBasic 全稱叫 Quick Beginners All-Purpose Symbolic Instruction Code， 翻譯過來就是快速初學者通用符號指令代碼。這名字聽着就很朴實無華，沒有那些花裡胡哨的包裝，就是告訴你，嘿，這是給新手用的編程語言。1991年，微軟把它塞進了 MS-DOS 5.0 裡，從此開啟了它的傳奇之旅。但是QBasic 這個名字其實有點迷惑性，因為在它之前，微軟早在1985年8月18號就發布了 QuickBasic。注意，這倆不是一個東西。QuickBasic 是個完整的編譯器套裝，裝在一張 5.25 英寸的軟盤裡賣錢的。到了1988年 QuickBasic 4.5 版本的時候，已經相當成熟了。而 QBasic 呢，說白了就是把 QuickBasic 4.5 阉割了一版，把編譯器、鏈接器這些高級功能全給拔了，只留下解釋器，然後免費送給大家用。就好比你買了個豪华版遊戲機，但廠商又送你個青春版，能玩但不能錄像，就這麼個意思。這裡得聊聊背景，當時的情況是這樣的，微軟之前一直用 GW-Basics 做 DOS 系統自帶的編程語言，但到了90年代初，這玩意兒實在是太老了，連微軟自己都看不下去了。於是他們想了個主意，把 QuickBasic 的編譯器部分拆掉，把解釋器調慢一點點，刪掉一些關鍵詞，然後打包進 DOS 5.0 裡。這個操作相當於給大家發了個體驗版，想要完整功能。對不起，請掏錢買 QuickBasic。但就是這個體驗版成了無數人的編程啟蒙。QBasic 最牛的地方在哪兒？它有個集成開發環境，簡稱 IDE。這在當年可是相當先進的東西。你打開它就能看到一個藍色的編輯界面，上面有菜單欄，有語法高亮，還有內置的調試器，能夠實時評估表達式，修改代碼。這在那個年代簡直是黑科技。你想1991年大多數人還在用命令行敲代碼 ，QBasic 已經給你準備好了圖形化界面，這體驗直接起飛。而且QBasic 還自帶了4個示例程序，這可太經典了。第一個叫 Nibbles， 其實就是貪吃蛇遊戲，你控制一條蛇去吃屏幕上隨機出現的數字，吃一個蛇就長一節，撞到牆或者咬到自己尾巴就 Game Over。第二個更絕，叫 Gorillas， 中文翻譯就是大猩猩。這遊戲的設定是2隻金剛站在城市的摩天大樓上，互相扔爆炸香蕉。对，你沒聽錯，爆炸香蕉。你要輸入角度和力度，還要考慮風速和重力，才能把香蕉扔到對面猩猩頭上。這遊戲1990年就隨着 MS-DOS 5發布了，一直到 Windows 2000才被拿掉。有個程序員後來回憶說，他當年就是因為會做 Gorillas 這個遊戲，面試一家叫 Humongous Entertainment 的遊戲公司時，面試官一聽你做過 Gorillas， 基本就直接給他發了 offer。後來他還做出了睡衣山姆和後院運動這些遊戲系列。你說這影響力大不大？ QBasic 的語法其實挺友好的，它支持結構化編程，有子程序，有循環，有條件判斷，但不需要那些複雜的指針和內存管理。比如你想打印個 Hello World， 就一行 print Hello World。想輸入數據 input 命令搞定。想清屏 CLS 一下。這種直白的風格讓很多人第一次接觸編程時不會被嚇跑。當然了 ，QBasic 也有它的局限性。首先，它只是個解釋器，不能編譯成獨立的可執行文件，你寫的程序只能在 QBasic 環境裡跑。其次，它對程序大小有限制，太大的程序跑不了。再加上它是16位的 DOS 程序，到了 Windows XP 以後運行起來各種卡頓。但這些缺點在當時根本不是事兒，因為大多數初學者壓根不需要那些功能。QBasic 還藏着一個彩蛋，你知道怎麼觸發嗎？在 DOS 提示符下運行 QBasic， 然後在標題畫面加載之前，同時按住左 Ctrl 左 Shift 提左 Alt 提，右 Ctrl 右 Shift 提右 Alt， 對，6個鍵一起按，就能看到開發團隊的名單。這種小心思現在想想還挺有意思的。到了2000年以後，微軟不再把 QBasic 打包進操作系統了，這門語言漸漸淡出了主流視野，但它的影響力一直都在。
很多程序員回憶起自己的編程生涯，第一個接觸的語言就是 QBasic， 它教會了他們變量、循環、函數這些基本概念。更重要的是，它讓編程變成了一件有趣的事情。你可以做小遊戲，可以畫圖，可以通過代碼創造屬於自己的世界。現在呢，雖然 QBasic 本身已經成了歷史，但它的精神被傳承了下來。有個叫 QB64 的項目，從2007年開始就在做一件事，讓 QBasic 代碼能在現代電腦上運行。QB64 是個開源編譯器，兼容大部分 QBasic 程序，還加入了64位支持更好的圖形和音頻功能。你甚至可以用它把 QBasic 代碼編譯成 Windows、Linux、Mac 的原生程序。另外還有 FreeBasic 這個項目，走的是更現代化的路線，加入了面向、對象、指針這些高級特性。有意思的是 ，QB64 的誕生其實挺有故事的。當年 Windows Vista 出來的時候 ，QBasic 基本上廢了，只能在模擬器裡跑。有個叫 Gallian 的程序員看不下去了，從2007年開始一個人寫 QB64。他最開始用的還是 QuickBasic 4.5 來寫 QB64。想想都覺得魔幻，用一個老語言寫一個新語言，來讓老語言在新系統上跑。這哥們兒後來把 QB64 做成了自托管系統，意思是 QB64 可以編譯他自己的源代碼。這操作屬實是程序員的浪漫了。說到底 ，QBasic 最大的意義不在於它的技術有多先進，而在於它降低了編程的門檻。在那個互聯網剛起步的年代，很多人打開電腦看到 DOS 黑屏就發怵。但 QBasic 告訴他們，編程其實沒那麼可怕，你可以試試。它就像是個溫柔的老師，用最簡單的方式帶你進入這個世界，然後放手讓你自己去探索。現在回過頭看 ，QBasic 那個年代的編程環境確實簡陋，沒有 Stack Overflow， 沒有 GitHub， 沒有各種開發框架。你想學點東西，要麼看自帶的幫助文檔，要麼去圖書館找本過時的教材。但就是在那樣的條件下，無數人憑着好奇心和熱情，一行一行敲代碼，一點一點調試程序，最後寫出了屬於自己的第一個軟件。所以QBasic 雖然已經是上個世紀的產物了，但它留下的東西遠不只是幾個示例遊戲。它證明了一件事：編程教育不需要複雜的理論和昂貴的工具，只需要一個友好的環境和一些有趣的例子。這個理念放到今天依然適用。那些說編程太難了的人，其實缺的不是智商，而是一個像 QBasic 這樣的起點。最後說一句，如果你想體驗一下當年的感覺，現在上網還能找到 QBasic 的模擬器和 QB64 的下載。打開那個熟悉的藍色界面，敲幾行 print 命令，運行一下 Gorillas 扔香蕉的遊戲，你會發現原來編程最初的樣子就是這麼簡單純粹又充滿樂趣。